恭喜 Slap 在这里又出新专辑了。为什么讲又呢？因为哦，在马来西亚哦，玩音乐是一件很 underground 的事情。可是他们在一个很 underground 的地方又玩 underground， 就是等于是 underground 下面的 underground， 就差不多是算是18层地狱的 underground 了。虽然少了一个人呢，我觉得 Slap 可以撑到今天是一个很不简单的事情。我觉得 Slap 的精神值得我们大家敬佩，真的，恭喜发财，恭喜发财，祝你们专辑大卖，万事如意，身体健康。Slap 啊 Slap， 你们坏坏哦，为什么？因为你们让我等你们的专辑等了好久好久，脖子都长了。开玩笑啦，这真的很久，就自从你们的生日 party 哦，就听到很多新作品，很好听。再加上过去一两个月你们的拍摄过程啊， MV 啦，造型等等，都一直 post 在 Facebook， 吊口味，你知道吗？而且合作的人都是我的朋友，歌手啦，导演啦，摄影师啦等等，所以什么时候把专辑寄过来？赶快赶快，期待哦，加油。Hello， 大家好，我是台湾四分位乐团吉他手侯鑫，很开心，好朋友乐团 Slap 终于要发片了，辛苦了那么久，我相信大家都很期待，连远在台湾的我也很期待，更因为我跟你们合作了一首歌曲，小自由，我在里面弹了一段属于我个人 style 的吉他，也很希望说能够这首歌能够跟你们有不一样的音乐的合作方式，更希望未来有机会你们到台湾来，还是有机会四分位我们也能够到马来西亚去，然后跟你们有更多的交流活动。OK， 好，也希望你们发片愉快顺利，一切都要开心。我先敬你一杯。Yo， Slap 发片了， yeah！ 那在这里我们要恭喜 Slap 专辑大卖，也希望你们可以赶快来到 KL 带你们的新专辑跟我们分享，也很期待看到你们的演出。Yep， yeah， keep rocking， man。Hello， 我们是 Baby。终于出来了，那么在这里要祝福你们的专辑能够大卖啊！还有记得留一张给我啊，签买名。Let me see your on the ground, let me see your from the band, let me see your on the sun。Yo yo yo yo， 三百万最出名的乐器。你哋好，又系我 D 仔啦。虽然我 D 仔同你哋冇正式交流过，但系我收到工，你哋可以出专辑噶啦。好啦，我就代表呢个 D 频道，上上下下百几个工作人员，祝福你哋嘅专辑可以大卖，卖到爆啊！记住，留啲 CD 俾我哋啊！我系呢度最少百几张啦，你哋签名签到手软啦。最后，我哋 D 频道亦都开始咗大门，等你哋由呢个沙拉拉飞过嚟做访问啊！你哋几时可以过嚟？快啲啦，唔好俾我等到咁辛苦啊 ！OK 啦，我哋嘅节目唔系节目，我哋嘅祝福又到咗最后尾声啦！啊，广告先，记住过嚟 like 我哋嘅 D 频道啊！拜拜。Hello， 大家好，我是 Michael 郭冠宇，在这里呢，非常的恭喜我们的 Slap， 你们又再次发片了。那这一次呢，我们真的是看到你们的那个坚持的精神，非常好，非常的棒。我们在这里呢，非常的期待你们的专辑，一定是一个很好的专辑。然后呢，也祝你们唱片大卖，恭喜你们，加油！
Hello， 大家好，我是 John。哇，我们古今的乐团 Slap 终于要发片了，然后我希望，我就在这里希望他们三人，这次的重新出发可以给大家一个新的惊喜，然后我祝他们的专辑大卖，加油 ，Slap！